撞见明月光，我得度日黄。两个伙伴穷得一样重啊，冰箱头连个可以吃的鸡蛋都没得了，厨房也是啥子都没得。真的是要饿得我垂死病，捉襟捉见，小丑竟是我自己，买的是啥子？啊，那是老虎夹子！哎呦喂，我的手指哪儿啊痛？没想到小丑真的是我自己，是说好春天万物复苏，难道只有我独自枯萎满腹？我们不是还养了个鸡娃子的嘛，嘿嘿，今天不是他死，就是我亡，必须喊他下两个蛋来给我吃，不下蛋就把他炸成无骨鸡了，再配一碗红烧稀饭。你还要给老子两个闭目养神，快点给我下蛋，下个锤子蛋呢？你俩还要给我嚼，晚上吃无骨鸡了来哇？肚儿我不要理都没得了。你的啥子锅快把落走到耶、yeah, 你还耍文艺复兴了，来把耳机套起。舒服多了。好儿哟，你干啥子？你在整活吗？老子肚儿的，我不要了，还要听你音乐来骚扰我的耳朵。老子嘛，我的地盘我做主，不可能咬我。老子今天都要听，打不上打你那也不至于，把音乐关了就是。关音乐不可能，哼。哎呀，哪个嘛在打我们？你吃多了是不是啊？基地太美，耶，好有那个音乐，让我们这个母鸡无限下蛋吗？试验一下，耶，音乐一关它都不下蛋了。我跟你说，我今天都要听音乐。要得嘛，你听，你听，你慢慢听。嘿嘿，那边发财了，听到好有的音乐，我的母鸡都要下蛋，两爱了，不愁吃喝了，嘿嘿。耶，他们咋着点了吗？哎呀，又是一箱鸡蛋装满冰箱，走，再去搬下一箱。呀，冰箱都装不到了。现在的我只想当个勤劳的搬运工。好、啊，差不多了，快把音乐关了。有了那么多鸡蛋，出任 CEO 走上人生巅峰，完全 no problem。我都要听哟。哎呀，二友你莫听了，我遭不住了，我那个笼子都装不到那些鸡蛋了，你再听下去，地球都要爆了。